干嘛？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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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你干嘛呢？啊！干嘛？这不……啊！我不理！我拉我走了！干嘛？啊！女的不值钱啊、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好好好，来，抬着呗！快快，走！哟，小哥，哎呦，拼了那的，可以哦！发达了，发达了！哎呀耶！耶！快走，快走，快快快快，就跟着！快！哎呀，住了这个住就安全了，赶紧溜！有有，老公啊，你顶住呀，顶住呀，老公呀！发生什么事？先放下来，先放下来！发生什么事啊？我老公他中毒了。对对对，中毒了！你看过了，是食物中毒，现在赶去送去医院，还有的救。哎呀，年纪轻轻的啊，就中毒了！哎呀，对呀，赶紧放行呀，放行呀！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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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人命关天了，快点啊！别看那么久了。我跟你们说呀，哎呀，就不。这个面线有一点熟，有一点不熟。哎呀，别看了，我老公都冲成那个样子的，你爱看了。就是我老公呀，他的命的事他已经走了，你还不让啊？哎呀，你们两个是我们是医生，也医院了。对对对，快点放过去啊，时间就是生命。哎呀，怎么也医院呢？对呀、啊，我们是也医院的医生，他是护士。哎呀，保安，你咋看那么久呀？赶紧放行，快点抬起来走啊！哎呀，我干嘛？干嘛啦？哎呀，我想起来，这个人脸那么丑的。没有啦，这个什么保安的，真的是脑袋被驴踢了，真的是。行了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我先打电话给，别打了，我先给100块钱。哎呀，不要，哎，100块钱。哎呀，要的。哎呀，100块钱能买什么东西呀？哎呀，我打电话确认一下，我村民过来确认。哎呀，别打了，哎呀，我老公的命要紧呀！快点，300、400、500，哎呀，得了，哎呀，不行，哎呀，行了，人命关天的事情啊，快点啦！走，快点呐！把那个栏杆拿开！别干了，我老公的命不要救了，快点！对呀，哎，救人要紧，救人要紧，快点，赶紧过去。谢谢保安啊！哎呀，怎么女人呢、啊？哎呀，一个叫苦死人了！哎呀，搞得我心都急急跳了！哎呀，王大哥！哎呀，你又有什么慌慌张张的？有没有什么可疑人先出去啊？哎，没有什么可疑，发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发生人命关天的事，天大的事，那个。哎呀，你坐辛苦一点好不好啊？那个三妹的老公不见了，三妹的腿也被打断了，现在村里面也到处在走啊。你就说什么三妹的老公不见了？不见了，三妹那个腿也被打断了，村民在送她去医院了，有没有什么可疑人员送她就出去啊？哎呀，怪不得刚才那个脸那么丑，哎呀，难道就？不好了！我问你放出去吧。哎呀，哥，我可是看到了。看到就看到了。哎呀，打电话报警啊！人命关天，赶紧打电话报警。走，追出去！追出去！一边报警。